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模型检视的种类有哪几种，它们分别代表什么，又该什么时候使用它们呢？第一个就算是原始的状态，你如果不按键盘其他数字键，它基本上显示的状态就是这个样子。那如果你是在其他状态下，你想要还原到原本的状态，那就按键盘上的1就好了。第二个也是键盘按2，它会在模型的表面出现面的切割线，这个状态很适合去检视我们模型面的布置是不是分布的很好、很平均，所以在建模的时候偶尔也会使用到这个检视状态。第三个按键盘3，我们可以检视模型平滑的样子。记住，这个只是看起来，模型实际上不是这个样子。在这个状态，我们可以去检视模型在使用 Smooth 之后大概会长什么样子。因为现在示范的这个模型，它本身已经很完整了，有些人可能看不出来它跟1有什么差别。再来，我们键盘按4，模型就变成透视的状态。这个其实我很常使用，尤其是在建模的时候。因为在一般状态下，你只能看得到表面，你看不到里面的样子或是后面的样子。尤其是当你要特别选取点、线、面的话，通常我会开启这个检视模式，来确保自己选到的是我要的。不然当你选错又执行其他功能的话，你有可能会毁掉你的模型。再来是键盘按5，这个状态下的话就不会显示贴图。有时候可能有些角色比较复杂，他们身上可能有很多贴图，而且贴图的档案又大。那当我们只是要调动作的时候，很有可能就会开启这个检视模式。这样子 Maya 它就不会去运算贴图，让我们在调动作的时候，电脑负担比较小，就比较不会有卡顿的情形。如果你在调动作的时候觉得电脑卡卡的，你可以先按键盘5看看。让 Maya 不要运算贴图，有可能你卡顿的问题就解决了。再来按键盘6，这个检视状态就是显示出贴图。当你在制作模型贴图的时候，你想要看贴图在模型上面的效果，你就一定要使用这个模型检视状态。再来按键盘7是灯光影响模型显示的样子。如果在你的场景中没有灯光，那基本上模型就会是黑色的。我现在先随便打个光，你会看到光影对模型产生的变化。在这个状态下，你可以去检视光对模型的影响及显示是不是你要的。其实我们不一定要按键盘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在上方这边也可以对模型状态去做调整。希望这个影片可以让大家不会有像我当时一样的困惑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有什么想看的主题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。如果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。